这个压缩机已经切开了，里面的线圈有点小，好像是铝线的。收废品每天都有惊喜，今天30块钱收回来一个小冰箱，卖的人还想要100块钱呢，被我说了半天才肯卖给我30块钱。称一下看下有多少斤，50斤，把它拆开来看下到底能值多少钱。像这种透明的橡胶还挺贵的，比塑料贵。先把这2颗螺丝拧开，把2扇门给拆掉。把后盖的螺丝拆开，打开里面有一个压缩机，还有几条铜管啊。你别再难过，一个人去远方流浪。把这个压缩机拆下来，先放一边先把这台冰箱的外壳铁皮切开，然后从外面撬它就可以把它撬下来了。里面都是海绵啊，还好没有吸满水在里面，不然很重的。外壳的铁皮拆完了，再把这些管子给它拔掉。这个冰箱里面都是泡沫，还有中间的一些胶就不拆了，用强磁棒吸一下这些管，好像是铁管，都是铁管的。像这条铜管有一半是铜管，有一半是铝管的。这根铜管里面好像有沙子在里面啊，把它切开，里面有一颗颗粒物，也不知道这些颗粒物是干嘛用的。把这个压缩机的外壳铜管给它切开，再用切割机把这个压缩机切成2半。这个压缩机已经切开了，里面的线圈有点小，好像是铝线的。里面有一根黄黄的东西，用磁铁吸一下，能吸上，是铁的，还以为是铜的呢。用切割机磨下这个线圈，看一下，用剪刀也刮一下，发白呀，是铝线的。铝线就铝线吧，还是把它拆开，粒皆辛苦啊。用屠龙宝刀把线圈劈成2半，然后把里面的铝线给取出来。你不必忧伤，失去的梦，你可曾忘记？现在这个空调压缩机已经基本拆完了。算一下这些铁有多重，10斤，算1块钱1斤就得10块钱。再把外壳的铁皮和一些胶称一下，21.8斤，0.6块钱1斤就得13块。这2个铝线称一下，0.5斤，算4块钱1斤就得2块钱。再把这些铜管称下，0.1斤，算21块钱1斤就得21。这台冰箱30块钱收回来还能挣点钱，真的不值100块钱啊！里面的压缩机大多数都是铝线的。